經北港迎媽祖，你會經過看到，這二樓口有一個阿叔啊吼，舉燈光啊，徛佇因兜的公媽廳頭前咧跳舞啊，大家攏咧看。跳舞的是一個37歲叫做 Tommy 英國人，10當前伊是變做北港的競賽，不過過去這幾年攏佇英國生活，去年才轉來台灣，即馬一看到啊，咱台灣迎媽祖這老就想講啊，佇因兜公媽廳頭前，甲大家做伙來佚佗啊，煞無想袂到，煞總規個穿起來啊！漢草關帶外國查甫人手提家己做的閃光道具，製作舞台服飾，跟對音樂製造叫卡春花，後邊將攏看甲真心惜。二樓裝邊啊變做舞台，為內面看，閣是公媽廳跳舞的，就是伊37歲 Tommy。10年前爭做台灣競賽，伊講跳舞迄天是北港迎媽祖，真人價格尤其的上尾一天，聽到炮聲就同齊來倒落淚。明前他們不來這裡 ，OK， 為什麼不？我 ，you know, very accepting of my awful and degenerate behaviour. Tommy 的武器高架，互民眾的目睭看甲黏黏看，佫真濟人等湯啊含個顏色物。毋過佇咧公媽廳頭前跳舞 ，Tommy 講嘛是介煩惱，就看到這個畫面會頭殼青煙。When I wake up in the morning, my head always hurts and there's a lump on it. I have a sneaky suspicion it's her mum hitting me with a frying pan when I'm sleeping. 身為北港競賽 ，Tommy 進前攏佇咧英國生活，去年才轉來台灣做英文老師，嘛教武術。這邊北港迎媽祖佇咧公媽廳點舞機，愛台灣的心，好網友攏看甲真感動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